牛肉粉。美好生活吗？多点粉。多点粉是吧？好的。我往里边噻。嗯。今晚来不来个煎蛋？今晚来个煎蛋吗？啊？要不要干呢？洗凉啊！还有你还去吧？不好意思。哎呦，看到了，好，哇，这么大一个，好粗啊！完美，这个东西，这个浴火非常好哎。下面指甲纹，好完美，也没什么破损。哎，再看看。我靠，这个牛逼！这是个什么瓜？芦瓜。上面还有像玛瑙一样的这个泡泡纹、金钱纹。哎呀，这个地方的芦瓜都不一样。这个不错，捡回去。太牛逼了！哇，这个东西好。这里一个，哎呀，还不小哎，看，哇，其实这么大的已经算大的了。哇哦！是个玛瑙哎，哦，还干了，看样子这个紫形还不错，有手把件，有绿色的，先捡着，这好东西啊，这么大一个，等会儿再洗。看啊，这里发现一个，它这也有奖皮，应该是紫红色的，圆圆的。看，它有白色的奖皮，白色的皮子，它一搓开湿的地方就是紫红色。一颗小的，好小啊！这是我刚才捡的这几个石头，洗干净了啊！看看，都非常完整的。看这颗，哎，很有画面感啊，像山水。很完整的这块石头，
品相都不错。哇，看这个好透哦。大概洗了一下，这外面有指甲纹，没有裂，好完整，超漂亮。这是块石头，还有这一颗，这颗仔细看一下，看这一颗，哦。是个不错的石头，运气不错。关注猎奇者，带你体验发现之美。